大家好，欢迎来到麦子学院，我是今天的助讲老师超代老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课程是热门产品分析。我们继续来看在线旅游 APP 的产品分析。那么我们今天呢选择的产品，刚才也说了，选择的代表性产品是携程、去哪儿和阿里巴巴。那么这三款产品呢，都是这个行业的第一集团前三位。那么有所不同的就是阿里巴巴算是一个新的产品，而携程和去哪儿呢都是这个行业的老资格了。我们先从战略层下对比这三款产品，先从 slogan 来看。那么携程的 slogan 呢，大家比较熟悉，因为邓超也做过广告，叫做携程在手，说走就走。那么去哪儿的 slogan 呢，叫做总有你的低价。那么阿里巴巴呢，它的 slogan 是世界触手可行。那么我们看，通过 slogan 里面，我们可以看到三者的这种侧重点。那么携程和阿里巴巴呢，它的 slogan 其实呢都是相对来说差不多的，都是说的方便，但只不过携程的方便体现在说走就走上，也就是说在手说走就走，主要是指的是它的 APP 端，也就是说移动互联网移动端。那么携程呢看的比较重，它看重是 APP 移动端的这种便捷性。那么阿里巴巴呢，它的角度指的是世界触手可行，它的落点在于世界，也就是说去哪里、去哪个地方、去多远，阿里都能帮你找到方法啊。它是从这种距离上来说的方便。那么和它这两个不同的就是去哪儿，去哪儿呢 slogan 很明确，叫做总有你的低价。那么这个 slogan 呢非常的准确，也奠定了去哪儿和携程和阿里它最大的不同，就在于去哪儿是把价格作为了它的一个核心的优势。我们再看一下产品定位，从产品定位里面也能看出来区别。那么携程的这个产品定位呢，它主要在中高端的商旅出行预定还有企业差旅平台啊，很多企业都接了携程啊，直接就可以通过这种企业的平台，在携程上用自己的企业账户直接可以买出行的票。当然携程还有自己的这种汽车票业务。去哪儿的产品定位刚才说了，它是低价战略。怎么低价战略呢？它有实时搜索比价功能，所以说通过这种搜索的比价，才能够为用户找到他想要的低价和特价。那么它针对的用户呢，就和携程不一样了，它针对的是中低端的用户，它的目的是省钱、省心，主要是省钱。那么阿里巴巴在产品定位上，它主要关注的其实是服务，虽然解决的还是旅游那点事儿，但是呢它更加关注于服务，尤其是针对于度假出行的这种商旅出行。那么阿里巴巴呢并不是它主要业务，它主要业务是在度假上，所以说它是希望推动旅游行业从销售变成服务，就是服务是它的核心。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三家的分别的优势。那么携程这边优势呢，主要是它资格比较老，那么它是从传统的这种旅游业转型过来的，资源也非常的丰富。以酒店为例，它的酒店业务是非常突出的，拥有全国60万余家会员酒店可提供预订。那么去哪儿？去哪儿呢？移动端的用户比较活跃，活跃度比较大，而且在中低端消费人群里面是比较出众的，尤其是机票业务、低价业务是去哪儿的优势。那么阿里巴巴呢，作为一个新产品，无论从这种酒店啊这种数量，还是说低价，阿里巴巴呢都没有明显的优势。但是阿里巴巴有个最大的优势，就是说这三家里面，阿里巴巴是唯一一个由 BAT 直接参与的 APP， 直接参与的产品。去哪儿虽然它的干爹是百度，但毕竟爹是干的啊，它不是亲的。而且呢，这个百度还有自己的百度旅游，也有自己的百度地图，所以说和去哪儿会多多少少形成一种竞争的关系。那么携程呢，虽然是腾讯在投资、投在入股，但是呢，也完全控制不了。
阿里去啊，完全可以形成集团的优势，利用阿里整个系统级的优势、平台优势，所以说它有着鲜明的平台特色，并且呢，从这种平台的角度提出了四大战略，分别是无线、服务、创新和平台，尤其是服务平台是它的优势。那么最终这两点推动了创新啊，一会儿我们再详聊。那我们再从范围层的角度来分析一下，我们说。我们都从移动端的角度来看啊，这三款产品它的功能的特点亮点分别是什么呢？那么携程旅游呢，在这个攻略方面，旅游攻略方面它是做的比较成熟的，也比较出色，内容方面呢比较丰富，提供了游记呀、当地问答呀、当地结伴啊、口袋攻略啊、评论这些功能都非常的人性化，它是针对攻略方面做的比较好。还有就是在客服方面，携程做的也是非常不错的，毕竟是从传统的这种旅游业转变过来的，可以提供多种咨询的方式，有在线咨询啊、电话咨询等等，而且分类呢比较清晰，那比去哪儿这种单一的在线沟通呢要显得会丰富很多。我们再从这个页面上看一看，哎呀，看这个，这是携程的这个页面，它的这种目的地攻略、攻略口袋这种都比较的明显。那么在这个咨询上。在咨询上，它首先有一个单独的 tab， 在咨询里面呢有明显的分类，并且呢可以支持在线和电话两种咨询渠道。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去哪儿网，去哪儿的这个 APP 呢，它的主要的特点是在于它在 O2O 服务这方面做的是比较好的，有很多车车呀、专车呀、租车这种服务，这是它的特点。那么由于它低价战略嘛，所以它有很多这种代金券。而且呢还加入了电影票啊、外卖啊这种功能，当然它也会利用百度的一些资源啊，有一些这种 O2O 的这种产品。相比来说呢，携程虽然有美食这种功能，但是只能说到店，只能帮助你找店，无法在线的去预定啊，在店的去买，这可能是它相对于去哪儿来说的一个劣势。去哪儿在这种 O2O 的方面呢做的是比较多的。另外呢，去哪儿的这种特价机票啊，是它的一个特色功能，并且呢实现了实时比价、人性化的搜索这种功能啊，比较好。那么这个是去哪儿网的这个产品界面，大家可以看它在用车这方面啊做的是比较好的，海外用车、接送车、自驾租车，哎，这都有比较丰富。那么这种看机票，机票的话有各种的代金券，还有各种折扣，有低价的这种预约啊，非常的人性化。我们下面来看一下阿里去啊。如果说在这种服务特色上，阿里去啊应该是最丰富的、最丰富的。比如说旅游宝啊、酒店的后付啊，这些功能都是阿里去啊的特点。那么阿里去啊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进入到了这种第一行业，和它重视服务和创新上是有着密不可分的这种重要性的。在阿里的这个去啊的手机平台里面啊，它集成了机票一键退改、自动值机、预订出租车等创新的这些功能，把旅游当中的这种服务都集成在了一起。我们详细的看一下，比较特色。比如说，机票的快速的退订，它是基于支付宝的这种担保的体系，哎，只有它能做，平台优势，利用支付宝的这种担保体系可以做机票的快速退订。那么它的这种自动值机不同于这种自助值机，啊，用户可以。可以将自己的这种座位的偏好，比如说你是喜欢坐窗吗，还是喜欢这个坐在过道，这种偏好呢设置好，那么这时候用户在购买机票的时候，系统呢会自动替用户按照喜好自动的选择这种座位，这是它的自动值机的功能，比较有特色。更有特色的是旅游宝，旅游宝产品就是结合了它的余额宝，结合它的这种支付宝里面的理财功能啊，用户呢可以用余额宝去购买旅游的产品，那么款项会冻结，但是呢在完成服务之前，所有获得的收益是归用户所有的啊，这就是理财方面支付宝可以做，其他产品呢做来也比较难，这是阿里在这种移动支付和移动理财这方面是它的特色，它也结合到了旅游产品里面。那么酒店后付呢，
也是阿里基于它自己的信用体系，比如说像那种芝麻信用啊这种信用体系，能够保证用户呢在入住酒店前无需交纳押金和房费，快速的进行入住，然后离店之后呢自动去扣除应付款项，节省了用户这种操作，也提高了这种酒店的效率，这是非常有特色的。那么未来呢，阿里还给大家画了一个大饼，叫做未来酒店的战略。他打算呢和这个携手酒店业打造一个基于信用体系之上的创新的这种服务体验，那么和这种合作伙伴呢形成共享海量用资源，用这种创新的手段来推动整个酒店业和互联网深度融合。这个呢就是阿里经常办的一件事，阿里尤其马云特别喜欢大数据这种大的战略，比如像未来酒店啊，未来城市啊，未来医疗啊，这都是阿里希望做的。但是这个东西呢不够落地。那么之前那几点是现在已经实行的这种比较有创新性的举措。就是从范围层来说，去哪儿主要搞的是低价。那么携程呢主要是方便，线路还有机票酒店都比较多。那么阿里去安呢主要搞的是创新。